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我为大家分享调理由于肺气不足引起的咳嗽、干咳这些问题。这个在冬季呢是高发的季节，这都是因为肺气不足导致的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分享的是推大拇指的肺经，这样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做多少呢？做300次。好，做够300次以后呢，换另外一侧，也是大拇指的指根内侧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也是做300次。这一段做好了呢，对你的咳嗽、干咳是非常好的，因为它是疏通我们的肺经。有以上这些问题的，每天的坚持左右手各做300次，同时呢，也要注意不要过度的劳累，不要过度的晚睡。好，今天呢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如果还想学习更多的方法，可以点击左上角关注我的主页。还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点赞、评论、留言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